那当然这样子进一步来延伸哈，刚刚讲到一些例子，基本上我们所谓的云，只是代表说从 A user 的角度，我不需要知道真正的资料机房在哪里，知道真正的软体服务商在哪里，所以是一个虚无缥缈的概念。可是这样子再把它扩充起来的话，我们就把它分成3种不同的概念。好，所谓的公共云、私有云，还有我今天要谈的混合云。好，公共云代表说那个云是在 Internet 上面，我走 Internet 去连接到它。那当然，我真正要 access 的目的地是在云的哪里，我不知道。OK， 那很多人觉得这样子，他会担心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治安的问题。对，那我们刚刚讲到 Salesforce 很成功嘛，为什么它就没有治安的问题？其实，在台湾这个很难推，因为治安的问题背后更大的一个问题是信任的问题。OK， 那我想这个还是回归到专业。当然，进一步我们可以想象在企业之内在运作。好，我们也同样的，我不希望以软体的角度，一套一套工作站去帮它安装。好，咨询人员也很辛苦。我希望企业里面也是能够，就当做是企业内部我在 corporate intranet 好，企业内部网络来运作这样的架构，从企业内部的使用者的角度，他也不需要知道他用的软体到底装在哪里，装在高雄的机房还是装在台北的机房，还是装在大陆的机房，他能够用就好了。这个概念非常接近。当然，差别不是说使用者付费，反正付费是老板。可是从维护的角度，它会比较容易。好，那第3种呢，就是所谓的混合云。OK， 公共云最大的好处是什么？方便、快速，而且相对是省钱，因为那个资源是大家 share 的，大家共用的。那私有云好处当然是相对一样是快速，我不需要去做很大量的 deployment。我有100个 user、1000个 user， 我不需要做100次、1000次的部署。问题是我需要做建制，好，那个建制本身也是一个很大的成本。好，那我们希望采取一个折中的方式，部分的东西走 Internet， 部分东西在 Intranet 里面。那什么东西 Internet， 什么东西 Intranet， 当然 depending on 你自己的 application 是什么。好，那我今天当然是以专案管理系统为例子，那等一下会说明说我们的想法中什么东西适合可以放在 Internet， 来让我方便快速省钱。什么东西要放在 Intranet， 让我能够比较兼顾到我的治安的考量。OK， 那我这边要补充一点说，我们现在很多人觉得说 Web-based 就一定叫云端，好，那不尽然，好，云架构也不见得是 Web-based。好，比如说，像各位现在很多手机上的 AP， 它并不是 Web-based， 可是它其实还是 Access Internet。好，所以这2个不见得是等号。好，那我们先就是很快的谈一下所谓的云的概念。好，那我这边主要当然是把它区分成3种架构，所谓的 public 公共的云 ，private 私有的云，建构在你的企业内部的网络，还有我们最后谈到的 hybrid 混合的云。所以我的建构的系统一部分在企业内部，一部分在 Internet 上面。好，那它跟专案管理有什么关系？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在场大部分也都是我们 PMP 的专业人士。那我们想想看，我们现在在做的专案，好，有哪些特性？好，我不是讲古代的金字塔那种专案，好，大家通常都在一个 site 成千上万个人。好，我们现在的专案基本上我们是实体团队、虚拟团队、远距团队这样子的一个分工的一个方式。好，那它的像我过去的一些工作经验，像我在美国工作 ，OK， 我在美东纽泽西。OK， 那我们有一些大型的专案，像我曾经有一个比较大的 service， 我们的一部分的 team 是在加州的矽谷，还有另外一部分的 team 呢是在伦敦，英国的伦敦。OK， 那还有一个 team 是在华盛顿州西雅图，因为我之前在天地工作，那 Bell Lab 其实分很多 location， 因为我们要整合很多 service， 很多 service 在不同的地方开发出来的。好，那你可以想象，那个就是很标准的远距团队。OK， 第一个问题，沟通的问题。第2个，跟时差有关系吗 ？OK， 我在美东，我在纽泽西，在纽约，我有另外一个 team， 我必须跟他 interface， 他在加州，跟我有3个小时的时差。OK， 那我们另外一个 team 在英国，跟我们有5个小时的时差，所以从最东边到最西边有8个小时的时差。大家不可能只是靠讲电话，更不可能是面对面开会。那刚开始做了1年，大概总共大家只见过1次面。所以每次都是只闻其声不见其人 ，OK。所以像这样子是
我们需要的一个协同作业的平台。好，所以我们现在的专案管理其实不是很单纯的专案经理一个人很厉害，他很会做计划，对你一定要配合你的执行团队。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的是一个 collaboration 协同作业的平台。好，那当我们提到说这个问题，当然就是为了解决沟通的需要。好，所以当然你的协同作业平台除了做 collaboration， 应该也是一个 communication 沟通的平台。好，那第三个，这个就永远不变的事实了，计划赶不上变化，对不对？计划赶不上变化怎么办？所以我们才说不要做计划，当然不是嘛。我们第一个大说我们要做敏捷式专案管理 ，OK， 那取决于你的专案形态。很多专案我还是会做传统的专案管理，就是我要的计划，可是我要监控我的变化，对不对？那既然我要监控我变化，我当然是越及时越好，对不对？如果这个专案要做6个月，我才要做6个专案，我却1个月出一次专案报告，我可能已经烧得很大了。所以我希望是越及时越好。那这个同时又跟上面有关系了，我要如何得到及时的资讯？我的团队必须能够很及时的跟我沟通，我们能够做这种非常密切的协同作业。那所以我想，在场的人应该跟我一样不幸啊，就是很少只有一件事情在身上才对，对不对？我们都有很多事情在身上，所以我今天也不是一个单专案的管理而已，我们always是在做跨专案的管理、多专案的管理，而多专案管理牵涉到的又是什么？资源的，我刚想要讲抢夺，可是讲抢夺不太好，对不对？资源的冲突，资源怎么去拿到？每个资源都在不同的专案上，对不对？所以这些东西代表的是什么？你所有东西都不是在一个区域内的工作的，对不对？你做的每件事都不是区域内的工作，所以我们要走上云端。好，所以我希望透过不只是我自己，我们谈到云的，刚才我们刚刚的概念是说我的 service。software， 我的 application 是在云的某个地方，不只是这样子，我的所有的 team member 可能也都跟我一样，都是在云的不知道在哪里。我刚刚说很多我们以前开会指纹其实不见其人嘛，唯一见面的那一次叫庆功宴。好，那听到声哦，你就是威廉哦，声音听很多次了，没见过面，因为大家都是用 conference call。那类似这样子概念，你的 team member 跟你都是在虚无缥缈的云中间，为什么你真的不知道在哪里？但我们知道这个人办公室是在美国的加州，美国的哪里啦？可是在哪里我们真的也不知道。